日停工五年为李泽楷诞下三子的梁洛施积极复出，参演张艾嘉的电影《念念》，以文艺范儿作为复出头炮。Isabella 自离婚后依然与小小超保持朋友关系。近年来恶补英语、舍弃名牌、改走小清新路线，都是小小超在为 Isabella 出谋划策，一待看准时机准备复出。而参演《念念》也是听取小小超的意见后才做此决定。近日有媒体拍到梁洛施请假一天返岗看望儿子，一身休闲装扮的他往日的飞机场不见了，胸前大有看头，疑似做了手脚，难不成这也是小小超的教导？玩笑归玩笑，当日 Isabella 不到一千的服饰加上低调的作风，比起身为豪门阔太时的行为有着云泥之别，看来深受小小超帮助的他如今更是懂得如何享受生活。